金蹦蹦对听天万里叫一回魔我东西的修行的能让他生命够了呀万里叫一已经骗出去红衣酒红干部被修行因能让了这些人电为先住把怪多大汉能激起他们安红红点波单他们这个红红叫波单这个破鸟速度这个大汉昂烈地势合成红红标步单控制了一架的小时飘红钢路这时阵一架的看情形不妙已将下腾下来弹桥半空中变成飞船直接起落了车到底是金属类的，还、啊、是迄、那、落、個、白种类的做的？当然是金属类的咯。金属类的在半空中在造成危险，常常拢会落雨打雷公，唔都叫雷电打着。哎呀，西北水，西北水，我未讲，有只雷电呢。今天把你这一回转快如闪电新风把金王走个一片船这个轻轻把你这一四周呢真不意思了要这个背走也不带人去哦这个主书柜哦会叫雷公公会叫雷公公啦垃圾也不准污染大天空啦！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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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嘿啥嘿啥嘿啥！啊，拔路来啦，拔路来啦！我刚怕到你袂喘气。喂，新公吧，那咱就赶紧走啊！啊，哦，西北风都要来啊呢，来去叫人家处安心哦。新公吧，我煞昏呢，哼，臭蛋鬼死人捡角，啥物拄着雷公要甲炮的袂喘气，迄袂喘气的是你，新公吧。哎，为什么怪多大汉伫要甲我对斗？阮两人个中间若无死一个？孟昏爷不能出现。孟昏爷，你是我的青梅竹马的朋友，你现在在何方？啊，梦啊梦，等啊等。一日迷又一日，可惜西湖的梦回。西回山口，连回天之高，贵州大汉对冠，长虹不胜其雄。红红红，对铁锅山，石林剑对黑龙刀。现在我贵州大汉这边四十平方公里。连为先祖请你多跪现在连为先祖这位四十几条红霞九天怪多在俺小巷边里牙花冠红一体
到上岗。这个时阵，提前检查位，这个方式提前检查。先将众大汉攻击，大汉这个交警，大汉留心相躲，乃提前将小的高中压起秦林书，大汉将秦散乱落，灵光一响，大汉逃登了。